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早安，我是陈婷，很高兴今天来这里呢，跟大家聊一聊天。我一开始是拍大爱剧场，在现场看到很多穿蓝衣服的师兄姐在做服务，你不知道这些人在做什么，而是因为让我好奇。那后来越拍越多的时候，你看到那些故事，你一开始的时候你就觉得太不真实，后来演到最后才看到本尊，那时候我才发现原来。我认为不可能的事情，它一直存在在社会上的一些角落里头。那你进到慈济来，真的很挑战。真正的最大问题是自己，你一路要调服自己啊。北北，我们再唱歌给你听啊。今天在互动的一个阿公啊，听说80几岁了，我自己的父亲也80几岁。我看到他，我也就知道说，这是我们可能每一个人将来都要走的路。那是很复杂的心情，因为我在演艺圈看到的都是五光十色、光鲜亮丽，但是在慈济这几年来，已经让我很清楚，这个都不重要。走到走了，爸爸妈妈年纪渐长，那小孩也小。后来我转换个心境，上年爱咱做组织，不是讲叫咱一叠组织团队做组织。所以对我来讲，我在厝的陪阮爸爸妈妈，我嘛是在做主治。我今天带伊来门诊，对我来讲，他就是我的佛。你不知道这个价值，你就会很多埋怨。当你有懂这个价值，你就知道是这个因缘真的是要把握。